我不允许还有养猪业的老板不知道，这些可以大大提高养殖效率的智能化养猪设备，哪怕用上一种，就能让猪场效益远超同行。第一个，种猪生产性能测定站，它可以精确采集靠人力很难完成的数据指标，例如种猪的每次采食量、每天采食次数、每日体重等，用来分析种猪的各项指标，从源头上选育优良种猪，非常适合一些种猪场、育种公司以及优良种猪资源保护场。第二个，智能周料器，使用它，无论保育猪还是育肥猪都可以吃上美味可口的周料，消化吸收好，浪费少，节约的饲料可不是小数目，非常适合在保育舍和育肥舍使用，尤其是现在已经用自动化干料线的养猪场以及高效育肥场。第三个，智能精准饲喂器，用了这种饲喂器，无论是限喂栏母猪还是分娩舍母猪，都可以实现精确的数字化饲喂，产前、产中、产后饲喂方案一键调整，大大降低人工出错率，母猪还能吃上食半量，节约了人力，提高了效率，母猪也更加健康。第四个，母猪小群养电子饲喂站，母猪怀孕1个月后不再限喂栏，而是在大圈里自由活动，通过这种电子饲喂站，根据提前设定好的饲喂方案自由采食，母猪产程缩短，生育窝数增多，非常适合各类母猪场。各位养猪业的老板，如果您的猪场想要实现效益跃升，需要进行数字化建设，点击下方链接与我们联系，我们南商农科将为您制定周全的方案。